you are. As in you are.传统的消毒方式从喷洒到密闭消毒到擦拭干净，整个过程两个人也得30到40分钟。那么这个新型的消毒方式呢，大约是5到7分钟就可以消毒完成。这种紫外线消毒的方式的优势呢，一个呢它是效率高，时间短，而且那个投入的劳动力以及那个消毒成本都比较低。第二个呢，它是就是消毒的比较彻底，它的有效的对病毒的灭杀率在99.9%以上。那么第三个呢，它就是对这个车辆没有腐蚀，它是一种纯物理的消毒方式，主要是这样。这种消毒方式呢，因为紫外线的消毒方式呢，主要是对人体皮肤以及眼睛有危害。那么消毒的时候呢，我们需要有一个密闭的、相对密闭的一个空间，那么就是条件是要找到这样一个空间进行改造，这样。这是一个制约这种消毒方式的一个基础条件。那您能在就是传统消毒喷洒消毒，我必须要在车子上，然后进行那个84或者84消毒液进行喷射以后呢，还要擦拭，擦拭会造成那个消毒液残留，对人体会产生那个伤害，对衣物也会有污损。这个紫外线消毒呢，它直接就是通过照射方式，就是针对那个车厢里的那个环境进行消毒，它不伤害人，而且。